众所周知，我们宝马车它是没有备胎的，所以底下这个空间如果说利用好了，可以放很多东西。但如果像这样自由散落在里面，开车的时候很容易产生异响。像这种液体的东西，如果不小心洒出来的话，就会很麻烦。所以推荐大家安装这样一组 ABS 材质的下储物盒，这样分区收纳，干净清爽。我先把前半段给它放进去。放这个的时候呢，它需要把它卡在这个位置，两个卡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再看一下，是不是就整洁多了？也不用担心有异响，也不用担心这些水洒出来。需要的是有点击左下角小黄车，拜拜。